欢迎回到尔达电视台现场，接下来欣赏2015年欧亚明星桌球对抗赛。那么，现在是要进行最后一场的比赛。在刚才呢，马龙是以3-1击败了萨姆索诺夫，那也是在本届赛会呢亚洲明星队所拿到的第三胜。那接下来的这场比赛呢，将会是由来自新加坡的高宁，碰到的是德国的施泰格。那画面上看到的是高宁，目前世界排名呢是排在第16名，33岁。在画面下方呢，则是德国的施泰格，世界排名呢是排在第26名，他是34岁。那昨天的比赛，他1-3输给了庄智渊。高宁的部分呢，昨天也是输球啊。对，当然，这次高宁呢，能够代表亚洲明星这个团队的队员啊，主要还是应该是说日本的水谷隼啊，因为受伤了所以没有出赛哈，由高宁来代表。那昨天的这位新加坡的高宁哈，在整个打法上呢，出现很多的失误哈，也可能对他的状况呢不是很好是不是在今天的最后一场的比赛呢，能够呢赶紧的找出手感球感来对上德国的施泰格。那以德国的这个施泰格这位选手哈，当然就是很明显的呢，他就是欧洲的球风哈，等于是强烈的左右进攻为主的选手。那施泰格本身呢哈，能有好的进攻的能力之外呢，台内的这个部分呢，可能也是他要加强的一个技术。那以昨天的比赛的过程也可以看出呢，施泰格掌握进攻得分率很高，但是处理短球呢，可能这一个部分呢也是他的一个弱点。在短球可能这个方面不是那么好，不是那么理想，所以这也是今天的双方比赛的一个焦点，就看呢高宁如何来把握这一方面，算是他的优势，来在台内呢看看能不能多占到一些机会。现在双方呢比赛准备开始进行第一局，首先是由施泰格来发球。哇，可以看出哈，这个就是欧洲的这个球风哈，你要展现它的力量呢，基本上它的站位呢就是稍微退后一点点哈，让有足够的时间呢发出最强健的一个力道。这边呢，高宁在接发球的时候直接发生了失误，一开始施泰格2-0。哇，这个发球哈太出台了。当然，你对付这种单打的选手，第一个出台，而且是横式握拍，他基本上左右就可以先做一个进攻。对，先摆短哈，先控短。中远台反打，哇！想不到在掌握主动的状况之下，高宁还是没有拿分呢。对你对付这些欧洲型的选手呢，在进攻的策略一定要能够让他有前有后，甚至呢角度的调动，又是一个中长球的对抗，主动闪身来做正拍。对，那施泰格呢这种选手哈，尤其德国的这种。水准又蛮高的哈，事实上呢，你要能够防得住他的进攻是很难的。哇，这个摆短，我也能够摆的一个幸运的这插网哈，哇，从第一局的比赛呢，整个士气呢，全部都是德国选手所压制的。目前一开始就取得了6-0的领先。高宁还在寻求第一分呢，这边依旧是打出去了，0-7的落后。对，那因为这种比赛哈，一般选手也不会太客气的，他能赢几分就拿几分了。哇，又是闪身直接。那高宁要加油了哈，因为应该来讲是昨天就输球了哈，今天呢要尽全力的去拼了。而且第一局呢连输8分，这很少看见高宁打得这么惨了。终于拿分了，也还了一颗回来。这个我想，
这亚洲的这些运动员哈，这些明星也在真的旁边偷笑说：“哇，你终于拿到这种分数了，而且是插网哦。”好，双方还是有比较多的差距，高宁2-8。哦，要注意发球哈，在处理这种出台的球呢，目前斯泰格呢掌握度很高了啊，所以你发球呢一定要两个弹跳的所谓的短球。哇，哎，哇，这一球怎么会发成这样？哇，直接发球失误。哇，整个打法哈也是可以看出啊，新加坡的高宁啊，确实表现的没有非常稳定，也没有攻势。所以高宁在第一局呢，他只有拿到少少的三分了，施泰格非常轻松，11-3，哦，先得到了第一局。双语播出。哦，欢迎再回到这场比赛。那么在第一局呢，高宁这位来自新加坡的选手状况有点差，他在一开始是连输了8分，到了第8分呢，他才拿到分数。当然对高宁来讲哈，还是要主动进攻了，要对，要先发短球。哇，漂亮哈！第二局开始了，不一样了。这个是事实上哈，这位啊新加坡的这位选手呢，本身呢也是具有中远台的这个进攻能力哈。那当然短球来讲呢，因为亚洲的选手是一定有一定的水准，事实上像这个进攻的所谓的旋转度呢，事实上可以压得住施泰格的防守的。哦，进入到了第二局，感觉好像有点不太一样哦。目前高宁呢是先得到了2分，好球，这个球摆得非常的短哦。反倒是施泰格他在第一局打得虎虎生风，现在有点下修了。对，当然我还是要提到哈，只要呢不让施泰格有好的像这个中远台的发力哈，大概就是对高宁是一个很好的作战。好，哦，那包括呢，哦，应该发球偏短，哦，有时候接发球摆短，哦，那施泰格呢大概就没有攻势了。对，发短球，哦。好，应该在刚才休息的时候，教练有跟他提到，在的战术方面应用的策略是怎么样。2-3，施泰格追上来了。哦，反手要强拉。对，这个是在施泰格呢，也是退到中台哈，哦，完全利用最大的力量哈，一般来讲就是发力再发力了。哦，接发球，高宁他是有一些比较特别的想法哈，事实上不见得要直接的主动的攻势，啊，回短也是啊，对哦，这个是长球了，好挤压，有机会了，那逼得施泰格只能够勉强的挡了，没有挡成功，所以高宁呢还是有2分的领先，5-3。对啊，台内啊的一个处理短球，当然就是高宁应该做的哦。对，这个是机会来了啊，可以看出哈，施泰格呢在短球要摆哈，事实上摆的不理想。哦，这一局的表现是截然不同啊，高宁7-3哦。但是施泰格这边呢也打得非常快速。哇哦，不能一有机会被逮到，不能太闪身正拍了。这个在不管是正手反手的力道，哇，这个一拉哦，这个高宁挡呢还有一点差距哈，哦，所以我想哦，从这个画面可以看出哈，哦，在拉球的旋转度呢，欧洲的运动员每一个呢都是蛮强的。对，短球就可以了，好，控制。
哇，连续两球接发球都出差错，不晓得他送到哪边了。又是闪身的正手拍，这个一定要能够长短哈搭配了，才会影响呢这个斯泰克的一个作战。对，有短有长哈，好球！高林终于打出应有的战术。啊，这一球呢，斯泰克还是挡飞了，10-6。再进行到了第二局呢，现在反倒是高宁，他有 game point。这一次呢，在欧亚明星桌球对抗赛，最后一天呢，最后一场的赛事。好，短球抢攻，对了，拿下了最后一分。所以高宁呢，在第二局是展现了这个比较不一样的打法，所以11-7，他们在现在局数方面呢，是打成了1-1平手。播出，欢迎再回到比赛的现场。那么是准备要进入到了第三局，而在刚才的第二局的时候呢，高宁终于是掌握到一些比较正确的方式，来让他赢得那一局，没有像第一局的差距那么大。对，当然比赛的整个战术哈啊，高宁应该要很明确哈，有短的控制呢啊，如果真的控得蛮低的话，就已经成功一半了哈。所以我想高林从发球上也不用太多的变化，只要呢哈在击球的落点都是以短球就可以了。好，现在第三局开始是由施泰格呢来先进行发球，一开始在处理的时候呢，高林并没有打好，也让施泰格拿到了第一分。哇，发长球，哦，这个是施泰格的。应该是非常好的一个作战哈，啊，能够对拉也是斯泰克也展现他的爆发力。好，再发短球，对，进攻哦，这很多大概这个过程哈，对高林拿分力非常高了。斯泰克他的失误会不会太多了？又是进球。台内的技巧哈，也不是说我的力量大就可以处理哈，台内的球呢。基本上呢，它的发力点呢，一般就是手指手腕，这个很细腻哈，因为它球有转不转哈，这完全是平常要非常有技巧的训练。那长球的话呢，当然就是我的力量大，我能够发出力量，我就能够压制对方。所以在桌球场上呢，哈，事实上都很重要，但是比赛的开始是台内短球的技术要先处理好。所以亚洲的运动员，尤其中国的选手，不管男子女子选手，这个部分呢，事实上都是领先其他国家。所以基本上你要打败中国选手呢，你要有足够的短球的来回对抗，你才可以延伸长球的对抗，所以我想可以从比赛，这个我们艾尔达转播这么多球赛哈，这些要打国际选手。这些选手一定要思考这个问题了。一开始要注意的是哪个部分？那在乒乓球呢，因为强调的呢不是只有力量的对抗，它技巧性的对抗呢，刚刚提到的短球呢是唯一一个技术的。我这边又是比较快速的来回，最后高宁拿到分数，现在比分4-3。好，短球。对，又是处理偏高哈。哇，除了在第一局之外呢，第二局还有现在第三局，高宁好像掌握到了施泰格这个部分的弱点。对方在处理短球就是不太拿手。哇，漂亮哈，正手拍直接加压，对，6-3呢。对，高宁呢，整个也是非常清楚哈，如何的能够在处理上呢，有短有长哈。大概就会影响斯泰克的一个作战的一个联系性了。一般来讲哈，你的位置呢不是你想要的，当然对进攻者就有很大的问题。那斯泰克目前来讲就打不顺啊。好，看看短球怎么处理。哦，终于领到这个球哈。这个领过去的球呢，斯泰克来讲哈也没有很大的威胁性的。这个球是有点运气哈，拿到分数。
哦，发长球啊，送分哦。哇，连丢了两分的分数哦，施泰格5-7。那趁这个机会呢，去场边稍微休息一下。不过场另外这一边，亚洲明星队倒是从头到尾都有笑容，应该是对。但比赛还没有结束哈，但是主要是欧洲的明星球员已经拿到6点了哈，6场胜哈，基本上是超过一半，所以团体赛的分数呢是他们获胜的哈。好，这时呢，这个场边气氛比较没有那么凝重啊，因为胜负已经分出来了。这一次总奖金10万欧元呢，就是由欧洲明星队拿到当中的6万欧元，那亚洲明星的部分呢，则是获得4万欧元。哦，哇，是，确实是要怎么处理啊？台内的球啊，也是施泰格呢。这个要面临的一个问题哈，一直都很头痛。对你回过去也没有什么好的，这样你可以看出啊，回得又太高。这个动作是施泰格要摆短，一般的摆短当然很理想的就是摆得越低又要越短越好，但是你摆得很短很高，当然对方他直接就向前压你了，所以这个更明显就是技巧哈。哦，这个就很理想哈。哦，最后回击失误，施泰格呢在这一局还是丢掉。进入到后面的第二局、第三局，高宁的部分是连续拿了2局，反倒2-1取得领先。那么准备进入到第四局，现在很明显可以看到呢，德国的这位选手施泰格就是在台内摆球、处理球很糟糕。对，应该来讲要加强哦，又是一个安全的回击。好，中点台还有希望。还有希望，形成的哦，来回球呢，就是施泰格的拿分的机会。那之前呢的回球等于是送球给高宁来进行攻击。好，板球，哇，这个，哎呦，我这个球，高宁拉起来的时候好像打到球拍的边了，所以弧线蛮高的。好，施泰格呢是趁这个机会拿到了2分。哇，在对拉的时候自己再打出去了。这场边亚洲明星队就一直在聊天，应该是也难得有机会哦，因为正式的国际的比赛呢，基本上要跟这些马龙包括庄智渊一起哈。在场上的奋战很少，要做一些交流太难了，太难了。也本身呢，就是自己要备战哈。那这场球赛应该看起来心态上很轻松了哈，互相聊聊天哦。所以就趁这个机会多认识一下，多多交流，多交流。好球，对高林呢，在本身呢已经2-1的领先哈，在战术上也不用太多的。做一个变化哈，只要发球发短就好。好，对，又是偏高。哦，你可以看出啊，这个施泰格呢，打的球虽然有这个意思是短的哈，但是呢，高宁呢向前的直接的一个进攻，表示这个球就是好打啊。只要高宁他发的够短，对，就够短就好，他对方就有机会了，有机会。哦，这个时候是很暂停哈，哦，所以从比赛的过程当中哈。当然心态是蛮放松，但是每个选手还是想赢球的啊，当然这是运动员的一种态度。那比赛的当中呢，当然明显的施泰格的长球呢，目前呢还能够对抗，还是缠到，只要台内的短球呢就完全不利了哈。所以我想对新加坡高林呢应该好好的掌握哈，看能不能。能够拿下这一场球赛哈，虽然团体赛呢，最后可能是输了哈，应该是输了哈，但是点数也比较好看啊。是，对，至少不会差那么多。那如果这场比赛亚洲明星队拿下来的话，就是他们本届赛会的第4胜。在第一局比赛呢，施泰格他是11-3，而且一开始连拿8分，但想不到第二局有点被看破手脚，在台内处理球。都送了太多的机会给高宁。好，暂停过后，看德国的施泰格能不能利用他发球呢，可以制造长球啊，直接跟你对抗。
哦，还是短球，哦，长球可以，哦，这个球挡得太漂亮了，太漂亮了，这个还在讨论啊，继续抬杠，所以，哎，这个高林反应很快啊，哇哇，现在施泰格这个越打越没信心了，连这个连防守都能拿分了，好，那领先的高林呢？握有两个发球权哈，当然就是这两个最少会拿一分吧，应该来讲。高水准的，这应该是运气哈。没想到对方是超网，还比较好，把球回住回过去是超网的。哇，这个是拿到第七分的。哇，这个球有点大意啊，事实上。已经是施泰格接发球是送到让高林进攻，哇，漂亮漂亮，高林的台内的领球的功力，哦，好球，也就是打顺手的时候呢，啊，往哪边就是我位置的控制，而且是做一个强劲的反拉。现在高林拿到了9-3，感觉要收下这场比赛应该是没有太多的问题了。哇，太简单了，这个接发球，好，放高球，哦，高林慢慢的杀，我想这个可以做一些，啊，哎呀，哎呦，回的时候直接出去了，对，大概还是对自己的手感啊出现了问题。现在还是高宁的发球有机会，他的 match point， 对，发短球啊，出网，对，高宁，我想就是以这样的作战大概没问题，好，又是进攻了，好，施泰格应该是做一些放高球的，哦，一个技术，哎呀，突然要变，哦，变到直线了，打太出去了。那另外一边应该也是笑到翻掉了，所以这样，那干脆低下去。好，这个有点对啦，哦，表演的性质。好，一个杀高球，在欧洲的运动员哈，你可以看出每一位选手呢都有一定的放高球的能力。哇，结果高林他自己，对啊，高林应该说我没有配合下去，平常。在新加坡没有人跟我这样表演，哦，我这样杀要表演还是要有一个能力啊，确实啊，这个高林他说我这样根本看不清楚你的球的旋转，所以不见得你想打就可以像刚才那样打出来，像这种球是一种旋转球啊，正式的比赛是要速战速决，用力再用力啊，他要表演的话，哎，这个高林还是要拿下场次，哦，这边呢也在偷笑说我真的不会打了，所以但一般的训练啊也很少说有，哦，干脆重板了，哎，对，啊，救起来吧，最后还是没有进，所以呢高林11-7拿下了第四局，那么他是后来居上，先输一局之后连赶三局，最后是3-1打败了对手施泰格，那么在这次的明星对抗赛呢，最后是欧洲明星队以6-4来坐收，也拿下了这次对决的胜利。以上就是这一场比赛的转播球员以及负责讲评工作的朱昌勇朱老师，非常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是这比赛再会咯，拜拜，拜拜拜拜。